这不是一打饺子皮，而是一张鱼肉。在潮汕，鱼总是能以千姿百态来到你的餐桌上。河皮叫就靠一条皮啊，拢是甲用新鲜的哪膏才来起呢？不断的外到伊中慢慢薄薄才来做，用光的切好，才有外个再光批出来。繁杂的工序更凸显讨给的手艺。其实鱼皮饺的价格都在鱼皮上，猪肉、白肉在它面前都自动成为了配角。外皮鱼肉，内馅猪肉，鱼皮饺皮弹肉嫩。潮汕打火锅常点的食材就是它，鱼鲜味和肉香相结合，吃过鱼皮饺就再也吃不下普通饺子了。